健康科普，来看看百科名医吧。立秋后，昼夜温差变大，天气也慢慢干燥起来，身边不少人都感冒了，而且症状很相似，都是咳嗽、咽干、有痰，吃药吧，又分不清风热感冒还是风寒感冒。今天，小编就教大家如何区分风寒感冒和风热感冒，以及如何对症治疗。风寒感冒通常指我们所说的着凉了，一般由于过度劳累、风吹、晚上睡觉等引起，秋冬比较多。风寒感冒一般表现为头疼、怕寒怕风、流鼻涕、打喷嚏、苔薄白，不过有的时候也有可能是过敏性鼻炎等其他因素引起。一、后脑腔痛及头后部疼痛，连带颈部转动不灵活。二、怕寒怕风，通常要穿很多衣服或盖大被子才觉得舒服。三、流清涕，白色或稍微带点黄，如果鼻子不流涕，喝点热开水，开始流清涕，这也属于风寒感冒。舌无苔或薄白苔，鼻塞声重，喷嚏、流清涕，恶寒，不发热或发热不甚，无汗，周身酸痛，咳嗽痰白窒息，舌苔薄白，脉浮紧。治疗风寒感冒的原则是辛温解表，即通过药物帮助机体发汗，以便去除寒邪。常用方剂有桂枝汤、麻黄汤、经防败毒散等。中成药可选用感冒清热冲剂、正柴胡饮冲剂、感冒软胶囊、川芎茶调散、通圈理肺丸等等。服药后可喝些热粥或热汤，微微出汗，以助药力驱散风寒。风热感冒多见于夏秋季，外感风热所致，常见症候有发热重、恶寒轻、咳嗽、头痛、咽干、咽痛、痰黏或黄、鼻塞、黄涕等。治疗风热感冒以辛凉解表、发散风热为主，常用中成药制剂。一、抗病毒口服液，用于风热感冒、温病发热及上呼吸道感染、流感、腮腺炎等病毒感染疾患。二、板蓝根颗粒，用于肺胃热盛所致的咽喉肿痛、口咽干燥、急性扁桃体炎、腮腺炎见上述症候者。三、银翘解毒片，辛凉解表、清热解毒，用于风热感冒、发热头痛、咳嗽、口干、咽喉疼痛。四、牛黄解毒片，用于火热内盛、咽喉及牙龈肿痛、口舌生疮、目视肿痛。五、防感宝贝，用于风热感冒、发热头痛、咳嗽、口干、咽喉疼痛、支气管炎等细菌病毒感染疾病。风寒感冒和风热感冒如何注意饮食？无论风寒感冒或是风热感冒，忌吃一切滋补、油腻、酸涩食物。风寒感冒者宜吃具有辛温发汗散寒之品，忌吃生冷性凉食物，可以喝姜汤、洗热水澡，让汗出来就舒服多了，起到散寒发汗、解表祛风作用。风热感冒者宜吃辛凉、疏风、清热、利咽食物，忌吃辛辣性热物品，达到清热、凉血、驱暑、降火之功用。总之，不出汗的时候要让汗出来，而出汗多者要内敛。具体用药需在医生的指导下使用。百科名医版权所有，未经许可不得转载。授权与合作事宜请联系 bb@baikemy.com。